凶手在逃逸过程中因意外被困在密闭的隔板中窒息死亡。检方已经对案件相关人员提起诉讼，请大家放心，警方会坚定维护市民安全，绝不会放过任何一个犯罪分子。明明是老大破的案，却是别人领功，局长还要给老大降职，真的好气哦。要不说人家是领导呢，说谎话脸不青不红的。你们两个不要在警局门口乱说话。雷局长不追究我违规查案，已经是法外开恩了。老大，你就是总替别人找借口，什么时候才能支棱起来呀？哎，不知道老大你是体贴还是傻，难怪隔壁组的都叫你小天使。下雨了。你怎么过来了？天气预报说今晚有雨，我担心你。咦，气氛不一样了，看来有进展啊，老大。那我们就不当电灯泡了，我们先撤了。喂，我听到他们说的了，怎么不跟他们解释？能解释的都是废话，大道理谁不清楚？说多了反而矫情。只要能破案，他们怎么说都不重要。现在对我来说，复职才是最重要的事。我得有一个光明正大调查的身份，毕竟我答应过郑岩，一定不会让他再对警察失望。无论如何也要坚持下去。你盯着我干什么？突然想亲你。喂，这是在大街上。感觉像做梦一样。哥终于不会推开我。我们现在是恋爱关系吧？我怎么会？上次不是还装作什么都没发生过就跑掉了？这小子还学会翻旧账了。好啦好啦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会补偿你的。哦，对了，这个，这个是你的协查证明，千万不要弄丢了。我们回家吧。那是什么？醒了。一睁眼睛就看到美人，整个人都精神了。林默送你过来到底要干什么？原来是因为这个，我还以为是因为昨晚我们两个的事。你要是肯像喝醉的时候一样热情，我可以考虑告诉你。不要挑衅大人的底线，我不喜欢跟小孩子玩游戏。热情过头了，可以稍微欲拒还迎一点。闭嘴，不知好歹！如果不是因为你是夫人的侄子，凭你对林先生做的事，早就该死10000次了。原来你们财阀做事跟我们黑社会一样，喜欢杀人放火。我不过是跟心上人睡了一晚上，犯不着这么大动肝火。心上人？你在胡说些什么？这么大力气，原来可以站起来啊！我还担心腿不方便的话，好多姿势不能做到呢。看来是白操心了。所以坐在轮椅上，到底是在装柔弱，还是有什么心理障碍？我真是对你越来越感兴趣了。林先生，您小心身体，不要动气。看来是我判断失误，不该在你这种人身上浪费时间，废了他。是。联系林默，预定一个安静的地方，我要见他。是，林先生。这就是确定关系之后的第一天吗？讲实话，已经开始不知道怎么和他相处了。之前只是把他当作弟弟，现在这种关系反而让人摸不着头脑。往常来说，女朋友如果穿成这样在厨房，我应该扑上去，但这个身高，还是算了吧，感觉有点别扭，弄不好还会搞出什么奇怪的发展。在做什么？你这是在做实验吗？要不要切得这么规整？我是照着网上教程做的。那这个三角形又是怎么回事？图片上就是这样的。那是播放键。
真的是这样的。哥哥好厉害。这是厉害不厉害的问题吗？脑壳疼，是我输了。这小子在生活方面真是出奇的笨蛋啊！这就是学霸的理解能力吗？还以为会过上那种回家之后就有香喷喷饭菜的生活，到头来还是要自己找。还是我来吧，你看起来实在是没什么自理能力，不知道这么多年你自己是怎么活过来的。严重怀疑消失的5年里，他是靠要饭活下来的。不过要饭还能要出一身肌肉来，也是没什么天理。我以后会好好学做饭的，英俊哥不要嫌弃我，我一定会努力比你的任何一个女朋友都做得更好，让哥哥心里只放得下我一个人。不要说的像我随时都能脱身一样，你一个我已经很难应付了好吗？所以说，到底一共有几个？一共……好小子，他是醋腌的吗？都是过去的事儿，不要提了。哎，你抱就抱，不要乱摸。英俊哥，我好饿，想你喂我。你在哪里学的这些不正经的？自己的真心话不需要学。我说过，我要在上面。这样你就在上面了。这次不要想糊弄过去，我肯定不会再上当了。英俊哥，我喜欢你，好喜欢。想不到我也有被工作救了的一天，这样下去不行啊！这就是年轻人的体力吗？感觉自己差点死在厨房。不尽兴啊，哥的工作真的好麻烦。哥没事吧？要不要我帮你上去？我拒绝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林先生想请少爷回去一趟。自从林默妈妈出事之后，他父亲就在名义上公开和林默做了切割。我妻子徐仁惠的自杀是长期承受精神疾病折磨所导致，与近日热议的谋杀案件无关。对此，我和家人都感到万分难过。至于林默与我的关系，要等到亲子鉴定结果出来才能确定。您是否暗示徐仁惠在婚内有出轨的行为？林默将因此失去林氏继承人的资格吗？如果检验结果并非亲生，林氏将如何处理这个孩子？无可奉告。虽然最终也没有公布亲子鉴定的结果，但当时林默确实已经被赶出了林家。我决定把林默接过来照顾，也是出于这个原因。这家伙连林默后来的学费都没有出过，这么绝情的人，现在却突然跳出来找他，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又和那个叫英俊的孩子住到一起了呀？看来你们之间的感情真的很好。说起来，确实要感谢他那些年对你的照顾。需要的话，我可以替他在临川区安排一栋房子。他目前是我的恋人。那就有些麻烦了。警察应该收入很低，5000万足够他下半辈子的生活了。或者你有别的什么打算？一栋房子加上5000万，价格已经超出我的心理预期了。我会让管家安排这件事，玩够了就客气的离开他吧，毕竟是你的恩人。我明白。以你现在的身份，总归是无法和一个普通人这样交往下去的。好在你是个聪明的孩子，比当年的我更懂得进退。还是不要绕弯子。冒险找我来见面，不会只是为了听您说这些吧？是因为许秋吧？那个人无关紧要，不过是个小丑。我是想知道你到底在做什么。邀请？你说什么？许秋手机里的照片在我手上，虽然他有所保留，也足够让林氏蒙羞，至少足够让我从您这儿得到我想知道的东西。这是你对自己父亲该说的话吗？你居然利用外人来算计我！与其和我生气，不如担心自己，以后小心点。毕竟徐秋这个人不太正常，一旦想要得到什么，就会无所不用其极。我看他现在蛮喜欢你的。混账！你以为你是我的儿子就可以肆意妄为吗？您刚刚才说过，我是个聪明人，我所做的不过是让不该见面的人见面而已。至于每件事发展成什么结果，都是你们自己的想法决定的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？你怎么可以连自己父亲被羞辱都无动于衷？你果然是个怪物，是我跟慧慧不该把你生出来，是我的错。这种事重要吗？我想知道林氏为什么为贤伟社提供药源。你本可以直接来问我，毕竟我是你的父亲。过于依赖这种不切实际的血缘关系，不如做交易让人放心。
是我私自隐瞒董事会答应了他们的要求，为了让你回来。你母亲一直对我隐瞒了自己的身世，出事之后我才知道，她是武联会会长的女儿。对林氏集团来说，家族成员涉黑是最大的负面新闻。为了保全林氏，我不得不故意放出亲子鉴定的消息，来跟你做切割。也正是因为这件事，激怒了你外公。我本已经做好与他在抚养权上争夺的准备。林先生，请相信我们，一定会帮你打赢官司。但想不到他的背景如此复杂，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，竟然让外商切断了林氏医疗器械的供给。董事会逼我在你和林氏之间做出选择，就是在那个时候，宋议员找上了我。李先生，我有一笔买卖，相信您一定感兴趣。宋议员答应，只要我肯让药研院为他们私下提供配方，就愿意出面与你外公协调这件事。宋议员背后有3家财阀支持，国会、检察院、警局都有他的门徒。以他的权势，对我来说，其实并没有别的选择，只能答应他们的要求。他们要的药物配方是什么？我开始也担心他们想要的会是毒品，但不是，他们要的不过是一款轻度的血清素抑制剂。血清素抑制剂？难道是抗抑郁的药？达不到抗抑郁的水平，中间添加了几种掩人耳目的维生素和神经酸，可以让人在短时间内平复情绪，甚至保持一段时间内无来由的幸福感。对于长期处于高压工作的正职要员来说，确实是有效的。但低血清素也会使人大脑中的愤怒反应更难被抑制，做出失去理智的行为。一旦被患有精神疾病的人服用，后果可想而知。难怪他们派过来的人情绪反应，作案的时候异常暴躁，之后又变得一副懦弱的样子。他们在利用这种药物控制杀人犯。我之所以将这些事告诉你，就是希望你明白，这不是你能管的事，不要搅进来。他们很快就会知道你在调查这件事，尽快离开 H 市吧。你难道没有想过，外公这么轻易就答应宋议员的条件？也许他们本来就是在给你做局。我想过，但我没得选，我不能放弃林氏，也不能失去儿子。所以该尽快离开 H 市的人是父亲。什么？即便我做出威胁你的事，您还是没有放弃我的打算吗？太过感情用事一直是您致命的弱点，像您这样软弱的人，不适合留在这个混乱的城市。如果父亲有一天可以放下那些没有意义的责任感，也许会比现在开心很多。我这辈子唯一放下责任的一次，就是拒绝了商业联姻，娶了你的母亲。但事实证明，我为此付出的代价更多。至少在我的记忆中，母亲在世的时候是快乐的。她的死是因为精神疾病，并不是您的错。您没必要背负这种自责直到现在。况且，我也没怨过你。不要试图跟你外公作对，他是个手上沾满了鲜血的野兽，你斗不过他的。他、母亲和我其实都是一样，我们终究都会伤害身边的人，除非我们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我们走吧。结束了。他跟你说了什么？你为什么一脸吃了屎的表情？他到底跟你说了什么？你看上去像是逃出来的。他刚才跟我说要给你一栋房子和5000万，让你离开我。什么？个十百千万10万100万1000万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这就是传说中有钱人的分手费吗？真是枯燥且诱人呐。我替你接受了。啥玩意儿？其实我也很想答应。哦，但是你小子吃干抹净就想分手是不是？当然不是。那你是想让我白拿人家钱是吧？还是欠教育啊？我都是怎么教你的？做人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有钱。是问心无愧啊，熊孩子。这是什么？是林墨。我是说，他怎么会变成这样了？大概是自我反省的结果。这么着急的给我们叫来，到底是什么事儿？局长给你降职之后，安排了新的组长，说要跟大家见个面，互相熟悉一下。工作就工作，搞什么见面会？新组长到底是谁啊？好久不见了，亲爱的英俊先生。我想起来我家还烧着水。老大逃跑的太明显了。这到底是啥修罗场？气压好低，他们3个是什么关系？
前任和现任。唉，我呢，作为新组长，要对大家的工作负责，所以为了能用最短的时间了解大家的情况，麻烦大家填写一下这份表格。啊？为什么还有现居地址？这跟工作没关系吗？为了让我能随时找到你啊，这回你逃不掉了。我说你啊，为什么突然就把我拉黑了？你靠太近了，我帮英俊哥填，反正我们住在一起。哦，对，你就是英俊经常提起的弟弟啊。小弟弟长得真不可爱。老女人，好丑！你说什么啊？林墨，不许这样说话，很没礼貌，给人家道歉。我不要。不许撒娇。哼，是我没有教育好，我替他道歉。不过还有一件事要同步给你。他现在不仅是我弟弟，还是我的男朋友。